好，主安中，圣兰诺台风是持续的影响北台湾。那么可以知道的是呢，在稍早这个台风是已经升回变成了强台，而这个暴风半径是变胖，来到了300公里。所以可以看到呢，它其实暴风圈不断的扩大，所以现场的豪雨跟这个暴风啊也是持续的。像是现在我们所在的地方就在基隆的碧沙渔港，现场的暴风非常的强劲，像是刚刚可以看到的是有很多的渔船啊都已经用绳索来绑住了。不过因为啊这个风太强劲的关系，所以在海面上还是有这个漂浮移动的情况。那么也可以看到呢，现在的风啊跟雨是非常的大，所以其实虽然说这个雨是直接的下，但是从四面八方的来都可以感受到这个雨弹。而且呢，我们现场的这个雨衣啊，甚至也被吹到整个都残破不堪。像是我身上穿的这一件呢，就已经被吹到整个裂到，都已经到了我的大概腰部的地方了。那我现在眼睛也甚至是已经都打不开了，而且呢，再往镜头旁边看到的是，可以看到有一些呢，它像是这个三角锥也是有倒的情况啊，还有一些是保丽龙有滚动的情形，就是因为这个风雨真的非常的大。那么也带大家了解到的是，这个间歇性的阵雨不断。那么在稍早的最新时雨量也出来了，大概是每小时有这个7毫米的部分哦。那么可以理解到的是呢，其实啊，因为这个台风是持续警戒的关系，不过也有一些居民是觉得说啊，这个于是也有一些店面是已经目前都关闭的，没有来开放。不过因为呢，又有民众觉得说，可能这个台风最近有预期说它后续可能风雨有稍微会比较少一点，所以在市场的部分也有民众是陆续的有回到现场来摆摊。那么刚刚也可以看到呢，有一些送鱼货的人啊，或者是一些活虾的人，已经到现场来备料，就是希望说可以在中午的时候可能卖一些，多卖一些。那么以上就是现场最新代表时间镜头，交还棚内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